在工地安全啊，对对对对，环境卫生还是对，都会这些还有噪音啊，要肯定要做。新北市长侯友宜戴上工地安全帽，穿上橘色背心，视察位于中和连城路上的安邦社会住宅的工程进度。这也是新北市在中和的首座社宅，地处万大捷运线、环状捷运线、双捷运，交通便利。预计要新建三栋大楼，提供632户住宅，只租不售，解决住居问题。虽然小小的16平，但是空间做起来真的很舒服又很大。大概都可以充分利用，连个公设比应该很低吧？很低，33%，33%，对，像小公寓这样低吧，做看起来就很大，是，做防水，然后会制水72小时。然后这是通用设计，我们现在都是这种，我们这是绿建。这蛮大的啊，可是你可以进去。这可以，这个是无障碍。无障碍。这间是无障碍室。用通用设计的，对，我们是通用设计。那我们智慧建筑是黄金级。这里三个房间的。对。安邦社宅要盖632户，进度来到40%。对于民进党市长参选人林佳龙批评新北社宅进度缓慢，侯友宜表示，前一阵子建筑业是缺工缺料，仍要求品质和进度都不能延误，督促施工统包团队全力以赴。新北市的社会住宅一定往前冲，所以我们的进度绝对不会落人之后。尤其在疫情严峻的时刻，仍然面对缺工缺料，我们来看这一栋综合安邦段632户这么大的量，我们的进度40%还是在超前中，所以新北市一定督促我们所有的施工团队，不但要进度赶上超前，更重要品质一定要做好保证。所以今天这个面对这个万大线的最近的捷运，以及环状线捷运最近的综合安邦段的青年社会住宅的新建，我看到整个进度超前，品质很棒，符合黄金绿建筑，符合通用设计，更重要留下了公共头脑呼吁新创中心，让大家在这块土地安居乐业，保留的绿地、保留的花园、保留的大树，希望大家营造一个很棒的户外空间。安邦社宅品质，侯友宜视察后先挂保证，再加上还有公共托育、托老等共享空间，再加上交通上公车、双捷运的便捷，预计明年完工招租，定会吸引民众抢租。记者林丽如，新北采访报道。